到局长报告的，其实下一个在城市空间的成功范本之后，就是产业的转型与升级。因为只有这样，人才才留得住。因为人才留得住之后，产业商业才有进驻的可能。所以从这几个角度，成功大学八九十年来在台湾落地生根，有责无旁贷的两种身份。第一个，我们受大家的厚爱，长期以来，我们的人才，无论是大学部，近年来是研究生，都是企业的最好。从产业的角度上来说，我们可能过去四年到五年的国际统计来说，是全台湾的学校里面少数能够跟包括 Hopkins 等等的学校列名在产学妙龄最高的百分比。可是我因为要参加这一个聚会，我特别早上再 review 一次。就材料相关领域来说，我们所有研发的引用指数都是高的，但是为什么没有办法似乎那么明显的提供我们产业转型的愿景？我觉得今天这个局长市长所宣示的这个可能性，也就是最关键的平台。因为学界业界从刚刚校长所说的，张校长所说的，整个生态系的完整链接跟互相的支持，而且是在关键性的时间点落实到它的输出口。刚刚我们跟我说的，资本是最关键的原因。所以从这几个角度来说，成功大学感谢有这样的伙伴关系的机会，能够跟我们的好同事们一起来落实这个可能性，也决。